每日神话。全能的神，永在的父，和平的君，我们的神作王了。全能神脚蹬橄榄山，何等佳美！听啊，我们守望之人的声音，我们扬起声来一同歌唱，因为神归回西安。我们亲眼看见耶路撒冷的荒场啊，发起欢声一同歌唱，因为神安慰了我们，救赎了耶路撒冷。神在万国眼前露出了圣臂，神的真体出现了，地极的人都看见我们神的救恩了。全能神啊，你宝座前的七灵奉差遣到各个教会去，来显明你的一切奥秘。你坐在荣耀的宝座上，治理了你的国，以公平公义使国坚定稳固，使列国降服在你面前。全能神啊，你放松了列王的腰带，使城门在你面前敞开，不得关闭。因为你的光已来到，你的荣光发现照耀。黑暗遮盖大地，幽暗遮盖万民，神啊，你却向我们显现照耀，你的荣耀要显在我们身上。万国要来救你的光，君王要来救你发现的光辉。你举目向四方观看，你的众子都聚集来到你这里，你的众子从远方而来，你的众女也被怀抱而来。全能神啊，是你的大爱把我们抓住了，是你带领我们前进在国度的路上，是你那神圣的话语把我们贯穿。全能神啊，感谢你，赞美你，让我们用一颗诚实、安静、专一的心仰望你，见证你，高举你，歌唱你，让我们同心合意地建造在一起，早日把我们做成合你心意的人，被你使用。愿你的旨意在地上畅通无阻。